徐霞客，明朝万历年间知名旅游博主，他的座右铭是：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徐霞客一生有30多年一直在路上，游遍国内各大风景区，开发了数不清的新景点和旅游路线。为了见识下长江源头，他去了趟云南，发现传说中的长江源头岷江长度还不到1000里，而隔壁的金沙江的长度是岷江的2倍不止。所以徐霞客对先秦典籍《尚书》中把岷江当作长江正源的说法进行了证明。他把旅途中所有的见闻感受收获都写进了《徐霞客游记》中，这本书名声响彻明朝文坛。有人问他写出这本畅销书的秘籍，别赶路，要感受路，才能在旅途中发现更多意外之喜。旅游是徐霞客的人生事业，但搞事业难免有风险，风餐露宿，时不时断粮，被抢劫，借宿时吃闭门羹，这些都挡不住他的脚步。这样一位志在烟霞感受天下的行者，成了后世的精神领袖，提醒人们不要忽略世间的美好。不少人因他的经历而踏上旅程，在路上感受人生。